60秒吃爆内湾老街可以吃几间？第一站试试特色菜包，停止你对菜包的想象，外皮软 Q 像是超阿贵，紫玉芋头40元，内馅饱满，用料实在，艾草萝卜丝干，调味咸香，带有胡椒味。第二站客家咸猪肉，现烤逼出油脂香气，表皮焦脆，肥瘦适中，咸猪肉一份100元，调味很赞，不会死咸。接着吃个豆花甜品，品相丰富，价位70元起，点了综合豆花70元，豆花软绵，入口即化，包心粉圆很有水准，吃完很消暑。第4家吃个卤味，走过路过被香气吸引，五香豆干小份50元，秘制鸭翅4只120元，肉质 Q 弹有入味。第5间口袋名单，这间东山鸭头超好吃，可惜没开。下一家酸梅汤，小杯40元，味道偏淡。最后芒果冰买1送1，铺上满满爱文芒果，冰淇淋淋上芒果酱，2碗芒果冰外带180，拿着刨冰走在老街，画面太荒唐。充满风情的客家3层，还可以顺游内湾吊桥。美食请留言推荐，我是阿红，按订阅才红。